看到咱長林的這個綠美化，還有這個建築物，我相信講透過說明會，大民眾講，大合民眾看到這個景色，還會當舒緩內心的一種恐慌，交迄個壓力安尼啦。我希望講這個館可以稍微解決學甲流浪狗的問題，因為狗仔嘛真正帶來咱真濟困擾啊，所以講這點漸漸下民眾來看，透過影片會當下民眾安心。我們有一個獨立的一個教育館，未來可以做進行動保教育的相關的場域，可以提供給國小、國中跟各級學校或是一般的民眾來這邊參訪，有一個專屬的動保教育的一個場域，可以提供更多元不一樣的面向，讓這個動保教育的一個部分可以向下去做扎根。這個園區的一個規劃，除了說傳統的收容館之外，我們還有規劃很大的一個寵物公園，可以讓民眾帶犬貓來這一邊，可以做一個踏青跟休閒的一個場域。另外還有規劃相當的一個廊道，還有自容池，整體是採公園化的一個設計。那希望可以美化這個地方。犬舍設計當然就是盡量就是用挑高，然後空曠舒適。那每一棟犬舍它都有一個室內區跟戶外的活動區，所以來這邊是說像讓一個擺脫傳統收容所的一個設計，是像讓犬貓來到這一個地方，就像來旅館一樣。它一個很舒服、舒適的一個活動空間，那也歡迎民眾帶犬貓來這邊參訪。掌握市政3分鐘，台南進步向前衝。基本上學甲動保園區，可以收容400隻犬隻、40隻貓，那基本上都是以學甲為第一優先，能夠相當程度的緩解解決學甲這個流浪動物的問題。接下來學甲的動物流浪動物進來以後，我們接下來就可以學甲周邊，包括將軍、北門、佳里周邊的流浪動物可以進來。那進來不是讓它終老而已，最重要的是經過結紮之後推動一些認養。另外一個部分是教育的功能，教育的功能我們這個地方完工之後就非常的漂亮，造型很漂亮，那動物收容又很人性環保。然後也可以作為全國最大的這個動保園區之一。同時，這個地方我們還有市集的保留地，所以假日的時候可以舉辦一些動物趴或者一些市集，可以歡迎愛狗愛貓的人士，還有包括我們這個戶外的寵物公園都可以。所以這個地方不僅是集保育教育而於一身，而且很重要的是可以成為一個地方休閒的一個好的地方。你好，是觀眾，歡迎收看5月20號中嘉台南電視新聞。上午議會總質詢輪值議員蔡麗清，上午因針對安南區大細建設這一擺的總檢討，包括爭取捷運黃線的路網優先、對基的補助以及全面搬點公車站的環境等等。其中在對基的補助，市長黃偉哲答應由安南區的公立學校作為示範補助計劃。另外，伊嘛積極要求體育局落實在安南區設立游泳池的承諾，並串聯其他運動園區，進一步打造安南成為全方位的運動休閒村。為了完整歡迎民意，議員蔡麗清的總質詢再次針對安南區建設需求以及各局處的執行率進行總檢討。其中113年，交通部已經同意補助可行性研究經費的捷運黃線，雖然也在其中報告階段，對安南到善化路網也有真濟挑戰，路線的細節嘛也未定案。不過，徛在民意的需求，議員也是積極爭取優先。
大眾捷運呢，因為安南區的黃線是落後其他線大概3-4年左右的時間嘛，開始的時間。但是如果說其他線的阻礙比較強、反彈比較強的話，這個沒有辦法進行，就像我們鐵路地下化等等的工程這樣延宕，因為居民的抗議，甚至現在北外環的抗議，因為居民抗議延宕的話，是不是從比較沒有困難度的我們安南區的大眾捷運黃線可以提前來做，不要因為前面卡關，後面全部跟着卡關？謝謝議座啊，目前已經就是說並沒有卡關問題，就是我們已經爭取到可行性經費，也正在執行當中哦。那我想我們會針對剛剛我們提到的這些定線上要考量的，我們會請顧問團隊哈，請顧問公司要提出幾個方案，不同的方案哦。那這個方案底下的服務的狀況，然後它的建設經費、技術難度，現在都在處理技術的問題啊。我想我們會把不同的方案提出來之後，再來做其中報告的定案。面對台中等部分縣市提供上懸5,6千塊來補助購買除雨機一案，議員嘛提出關心。對此，環保局長表示，因為現況除雨機的性能穩定性不夠，所以暫時無考慮補助。對此，市長才回應，願意先對安南區公立學校的小範圍補助做起。可以從哪？安南學校，安南區的學校。感謝市長。安南區的我們的公立學校，安南我們花在自己的學校，安南你就看看學校他們用的好不好用，你可以聽到口碑。如果口碑好的話，我們再推；如果口碑不好的話，就當做止損。好，謝謝。類似這樣的因為安南區有那個，因為我們是花在自己的學校而且學校的每天都有營養午餐，營養午餐它的製造一些廚餘到底廚餘處理出來的這些東西可不可以做肥料，還是只是比較細的廚餘而已，所以我們從學校開始推看，這是可以考量的。台南新聞軍籍林英庚採訪報道。為佇新市到大洲里的產業道路禁止20棟的大車通行，不過業者為了時間方便，大車行小路，除了衝擊到道路的品質，甚至不時造成交通事故。毛議員李偉智相當的煩惱，要求市警局加強宣導加處理。議員李偉智佇總質詢提出，儕民眾將對新市到大洲里產業道路的相片來တင်情，因為依照規定，就是限制20棟以上的暗拖車通行。不過大車為了貪工程路線方便，每一天也是4過行。對此，議員批評道路使用無人管，煩惱大車行小路，除了衝擊道路品質，更已經造成交通事故，威脅民眾的生命安全。要求市警局加強宣導加處理。為着不愛塞車的問題，為着要節省道路的遙遠又閣起價，所以大車走小路啦時有所見。因為咱的小路路寬以限制20噸以上的車載重是安尼嘛現在因為 ABC 的一個工程，還有我們整個那個重劃區都工程基礎工程在進行，所以車流量很高，工程車的車流量很高啦像這種情況之下，我家的車逐天在違規啦，我唔知影講恁同事有知影這個代誌無？這個影像還是民眾一直提供給我，一直提供給我，我能不能從今天問完你下達指令，或我們加上查緝之後，我可以不用再收到這個影像的申請？家己在報告，因為這個路段是袂使就進行這個到混凝土這個車，這是袂使吼。你這東西都袂使啊？這袂使行的啦。這個部分事實上，阮城管分局有取締，大概今年有200幾件啦。這個部分我擱來加強要求，擱來取締好無？強力來取締。我講吼。強力取締愛個業者，這種固定的業者，當然宣導我們有3申5令啦就是講對因來講，可能工個油加起來，比恁的罰單較貴，所以伊幹嘛來罰單？我是覺得不要這樣子啦。延續民眾安全的保障，議員進一步以電信公司為佇新市中正路的電商為例，已經霸佔人行道，成為馬路的隱形殺手。要求市府監務局依照道路管理自治條例等法規全面體檢，並且在2026年全面改善的承諾會當落實。台南新聞軍籍林英庚採訪報道。
議員蔡中和的總質詢對擴大公共托育等政策面、消防裝備等5大守護以及青年數位工具補助等4大升級，甲市府交換意見。其中，針對目前台灣也未成立青年局，所以議員積極要求市府重視18歲到40歲族群，加一點相關政策的補貼，強力向市場爭取。但是目前無設立青年局，相關的青年事務由各局處分工，並且以研考會青年事務科為核心單位。對此，議員蔡中和佇總質詢再次問到評估設立，對此市長表明，因為受法令限制，所以目前無成立的空間。不過，議員為了保障青年權益，要求市府針對18歲到40歲年齡層的資源整合，一定要想辦法突破。今天如果一個22歲剛畢業的一個年輕朋友，他要去了解今年青年的相關政策，他要去哪裡找？我舉個例子來說，去哪裡找嘛？譬如說他租去哪裡找嘛？我們社會他沒有一個獨立的一個整合的資源，他沒有辦法去看，他沒有會宅不是針對青年嗎？你的專責單位沒有把它整合出來啊。因為你這樣太斷章取義。我沒有斷章，預算其實都在各個局處沒有錯。我了解在經發局也好，可能在勞工局也好，都有可能。但是你去思考一下，市長，您現在貴為市長，您可能有很豐富的人生經驗跟很多智慧。但是如果是一個剛出社會的年輕人，他哪知道他有的，他可以可以搜尋到的社會的補助是在哪裡？每個青年碰到的問題都不一而足，怎麼辦？台北、新北、桃園、高雄都站在青年、台灣國家的未來，他們的立場，這些年輕人來設相關的局處了。他有可能是學生，我們只有在這邊打嘴皮子。所謂的叫做青年局3個字，不見得就是完全代表着重不重視青年的一個反應。是，那除了这個，我只是很誠懇跟你反映這個。好，你的意思是說，你沒有覺得一定要成立青年局，才可以為青年朋友來努力嘛？對不對？那就是說法令不許可我們設立青年局，但是我們還是朝這個方向努力。那是不是可以往整合的方向走嘛？質詢當中，市長認為議員的態度和雙方一來一往有了口氣，以 ChatGPT 的補助為例，議員認為新特務希望市府評估咱的財政，看敢有法度比較。不過市長認為錢愛開佇刀口，目前並無這款想法。台南新聞軍籍林英光採訪報道。想要到點仔甲工廠賣當變成藝術基地，為佇客家區的用里台南場，特別甲西班牙藝術家合作，佇工廠內11公尺懸的牆面設計出結合在地元素的大型藝術創作，嘛將原本的廠房變成壁畫藝術的電視空間，嘛成為全台灣第一座影像美學的示範基地。從高速公路上都可以看到這面巨大的藝術牆，這裡可不是什麼新設立的美術館，而是一座瀝青工廠。特別的是，廠區內的藝術創作更是邀請西班牙壁畫節首獎藝術家為工廠量身打造的圖樣。工廠從長期一直被人們去認定它是一個鄰避措施一個嫌惡產業，要怎麼把它轉變成一個跟鄰居當成一個好鄰居，怎麼樣去做一個轉化跟進化？所以我們今天最主要就是說公司也是在推 ESG 的一個雙軸轉型所以我們大規模的去採用全新的瀝青混凝土設備。牆上的藝術創作更是藝術家深入觀察學甲特有的地景風貌，並將這些元素融合到工廠11公尺高的牆面上，透過藝術的介入創作，結合會呼吸的直升牆，也成為全台第一座永續美學示範基地。The meaning behind the painting, it's all about Suecia area and all the surrounded nature we have around this factory. I have been inspired from the really beginning with this green tunnel that you have just when you arrive to the factory. A lot of trees, a lot of vegetation that is involving the road. So when I talked to the boss and he told me his idea, we really find the main idea and the main design so fast because it's
obvious what we want to show up here. 透過引进國際壁畫藝術與垂直綠化的設計，翻轉工廠傳統印象，讓工廠能夠和在地居民對話，變成具備藝術教育的空間，實踐生產、生活、生態三生共榮願景。台南新聞張偉忠採訪報道。旅遊景點、私房秘境攏底家，特色美食樂利哉，生活時事搶先報，中嘉新聞週報，深耕在地，放眼全國，掌握最新地方資訊。每週六下午1點，就在高雄都會台。新北市八里區日前發現有4隻幼鵝集體佇沙灘剋淺，馬上被送到家人救傷站來照顧。在完成血液、超音波、電光等完整的檢查以後，初步評估因身體狀況也真好，所以在海巡署、基隆市政府協助運到基隆外海，順利完成押放。小虎鯨搭乘海巡署艦艇出海，準備野放。志工們小心翼翼將它們放在平台上，讓小虎鯨順着平台往下滑。這次也是破紀錄，因為上次是3+1，那這次是4+1哦，所以這樣的一個集體擱淺，通常都會可能有伴隨這樣的一個情形發生。那我們也希望，因為有集體擱淺，他們其實群體的這個互相的感染其實很濃密的，所以希望他們可以一起進來，也可以一起回到大海去。有民眾在新北巴黎北堤沙灘發現4隻小虎鯨擱淺，經過海保署相關單位搶救，送到基隆八斗子救傷站安置。4隻小虎鯨狀況恢復穩定，6號下午順利野放。其中1隻小虎鯨還懷着小寶寶，讓不少志工笑着說是母親節的驚喜。在超音波檢查的時候，我們發現其中有1隻母的呢，它是懷有胎兒的啊，那胎兒的長度大概有30公分，所以呢，我們在這個覺得說它還可以適應野外的環境的話，我們就盡速讓它回到野外去，也希望這個母親呢能夠在野外呢順利的繁殖下一代。去年做了這個土建的更新工程之後，它是做固定式的池子。那去年完工之後呢，目前已經進行第2次的收容，第1次是革龜，那這一次是4隻小虎鯨哦。那也因為這樣的土建工程呢，讓這一次4隻的這個小虎鯨可以順利的來這裡做收容安置，因為不管是量體跟這個水量跟這個設備都可以比較符合這個4隻收容的這個量能。由於基隆八斗子救傷站首次有4隻虎鯨同時收容，光是志工就出動了200人次，而民間遊艇業者及相關科技大學都加入野放行列。握進那個池子裡面，然後幫忙要讓它上去到那個的過程。然後其中我們其實本來第1隻要運的是3號，但是因為3號它太緊迫了，它太緊張了，所以那個小虎鯨緊迫的時候，它會停止呼吸，所以我們只好改成先放1號。這算是非常難得的體驗，因為之前其實也都只有透過報章雜誌那樣去了解野動的東西，然後這次能夠親眼看到，我覺得是非常非常難得的機會。這樣，身為我們業者，但尤其是在基隆嶼這邊，其實我們去年的時候在基隆嶼附近也看到非常多的海豚在這邊悠游。那今天有參加這個所謂的野放的一個活動，其實我們真的是與有榮焉。但我們本身其實公司也是新北市跟我們有合作，就是我們常年在放這個幫他們這個釋放這個海豚的這樣子，或是野生動物海龜也有，然後也是這樣子的幫忙。那我們也是希望呼籲其他的一般大眾或是其他的業者能夠有機會能夠參與這樣子的一個海洋的這個野放的一個狀態這樣。政府和民間單位齊心協力，讓4隻小虎鯨這溫暖一幕出現在母親節前幾天，也讓不少民眾感到溫馨。記者黃紹明基隆報道。高雄車站地下街在2月地下3站率先營運以後，現在地下1、2站嘛正式開幕。開幕第1個假日搭配市集甲活動，以艋舺文化作為主題，吸引不少民眾前來踅街。
市府表示，在希望讓各鄉車站的地下空間成為南部結合日本動漫加電子遊戲上大的中心。高雄車站的北側地下街迎來全面開放，繼續2月開幕的 B3 層，現在 B1 和 B2 的店面也都已經招租成功，開始營業。開放的第一個假日，搭配活動與市集，讓整條地下街人潮滿滿，民眾看了也都覺得相當不錯。本身很喜歡這一種東西，我覺得它是可以促進現在年輕人的一個消費力或者是互動。我覺得很不錯啊，這是一個產業聚落，就是動漫的東西都會在這邊，這樣大家就像台北那個地下街一樣。高雄也可以用這個模式。我覺得不錯，因為有促進高雄的觀光嘛，而且高雄火車站的建設越來越多，蠻好的。坪數較大的關係，所以我們引進的品牌也更就是規模也更大。除了就是維持一樣的就是動漫 ACG 的調性之外，我們也會再更引入更多不同的小型的多元性的品牌。那甚至我們在北側商場那邊也有一些即食即飲飲料店或者是麵包店的廠商也會開始進去。高雄車站的捷運城地下街由高捷公司委外經營，共有南北兩側的千坪地下空間，主打以次文化、動漫為主題的高雄 AGI 一番街，南北兩區串聯，引入不同的品牌與輕食餐飲，將車站的地下打造成南部最大的 ACG 集散地。高雄在動漫這邊的開發還蠻越來越活躍，不輸台北這樣子。對，所以看在這個地方還不錯。因為南車它其實之前就有先開，然後我們也覺得這裡人潮還不錯。高雄終於有這樣的一個地點了，我是覺得對於像我們這種算是老玩家了吧，就是不管是老玩家或是新接觸的年輕族群，甚至新的玩家來講，都是非常好的事情。所以其實我們幾乎是每一個週末都有許多的市集品牌，然後很多的活動。那除此之外，我們也會因應一些節慶或者是主題，辦一些比較大規模型的活動。那除了我們會辦在高雄的車站以外，我們也會依品牌的訴求或者是我們主題的規劃，那可能會聯動到其他商場，變得很盛大型的一個活動。隨着地下街機能全面到位，高雄車站已經從單純的通勤節點轉型為全面的休閒場域。這條綿延千坪的一番街，不僅串聯了台鐵與捷運的動線，更透過精準的次文化定位，吸引年輕消費族群進駐，也替高雄車站帶來新的城市活力。記者孫軍高雄報道。最近在中壢埔中路上掛起一塊中壢文創夜市的扛棒，在網絡引發討論。因為部分民眾驚夜市一開，周邊交通會陷入黑暗期。對此，台中市政府出面澄清，表示該夜市的申請也未核准，就是因為業者的交通配套無夠完善，所以也在看局處審查當中。大大的招牌寫着中壢文創夜市。這塊近期悄悄掛上埔中路街頭的看板，在地方社團炸開了鍋，不少民眾在網絡上頻頻發問，是不是又有新夜市可以逛了？但期待之餘，更多的是附近居民的反彈與疑慮，因為埔中路作為中壢區的重要聯絡道路，上下班尖峰時刻本來就容易塞車，如果再進駐大型夜市，周邊的停車問題與車潮，恐怕會讓當地的交通雪上加霜。面對民眾的焦慮，桃園市經發局出面踩剎車，強調這座夜市八字還沒一撇。中壢文創夜市其實就之前業者有提送一些申請的一個計劃書，那市府這邊也有做過初步的審查。目前其實審查還沒有通過，就是說，各市府的一些各相關單位針對一些交通的部分可能還有一些疑慮，需要業者能夠作為進一步的澄清跟修正還有調整啊。比如說，因為像最近埔中路本來就是比較塞的一條路嘛，那針對雖然說業者在計劃書的方面有提出一些說法，但是覺得可能還不盡完善，所以可能還會再退請業者來做更進一步的修正。但是就是這邊是否還是要先澄清，就是說中壢文創夜市目前是還沒有正式核准。經發局把話說得很白，想開夜市沒那麼簡單，因為這不僅僅是經發局單方面的業務，還牽涉到交通局、環保局等跨機關的嚴格審查。針對民眾最擔憂的交通衝擊，市府絕對會嚴格把關，要求業者提出具體可行的各項相關計劃。經發局也表示，業者也是直到這週才剛剛把補件資料送進市府。
其實業者這邊的提送的修正文件是本周才提送進來的，所以目前的話，我們預計會在本月會再召集各相關單位來召開審查會議，就是還是要再次澄清這個案件還沒有正式的核准，都還在審查階段。招牌雖然已經掛上，但過不了市府這關，夜市就絕對不能違規營業。經發局預計這個月就會召開跨局處審查會，針對業者新送交的交通改善方案進行攻防。市府強調，在沒有解決周邊居民的交通疑慮之前，不會輕易放行。也提醒民眾與周邊住戶先別過度恐慌，一切都要等審查會的最終決議出爐，才能見分曉。記者李承浩桃園採訪報道。台北市大安區安居街因為靠近市場，加上周邊的商店真多，違規佔用甲違規停車問題嚴重，甚至無安全的人行空間。對此，經過市府甲地方一單元努力，將會在今年3月完成1公里外道路環境改造。而經過民調滿意度嘛達到70%。而到底這項工程是安怎讓當地街頭換面？透過鏡頭帶你做回來了解。剛開始要做的時候，每一個人都講你從什麼物件，然後呢，每天被念，到現在，你就我後一改你到後你。從3天2頭被抱怨到現在獲得里民肯定，直說下一次一定投給他。台北市離校里里長方丁輝與梨園里里長蘇偉斌回憶，推動安居街大改造過程中，曾遭遇很多反彈，還好在台北市交通局與新工處不厭其煩主動說明，還有民意代表協助溝通，傾聽地方聲音，了解在地需求下，才有今天成功的結果。那時候主力是很多民眾，因為我們裡面幾乎都是商家。既得利益的人，他們聽不懂，他們一定都反對；樓上人也聽不懂，都反對。可是經過我們台北市政府、交通局、公務局，還有這裡最特別感謝2位議員，一個王敏生議員，一個趙玉祥議員，陪我呢，挨家挨戶去跟他們做溝通。然後如果溝通沒有到的呢，台北市政府那時候我們交通局還做了一份問卷，那問卷回來呢，幾乎80%的人同意，那後來就多數人的聲音壓過少數人，那可是現在做好呢，滿意度真的也超過我預期，也都70%以上。這是由國土署推出的街道醫生改善計劃。大安區安居街因為是屬於高度住商混合街道，緊鄰市場，加上周邊商店林立，違規佔道與違停亂象頻傳，行人常常需要與車爭道，沒有安全行走空間。2024年經由網絡票選，安居街被列為街道醫生計劃改善目標。經過1年多努力，終於在今年3月完成1.1公里的道路環境改造，透過路型重整及空間重新分配，適時縮減車道，包括新增2000平方公尺的人行空間與31處行人穿越線，同時利用單側交錯配置汽機車格與裝卸或臨停區等。問卷調查顯示，整體滿意度達到70%，其中有80%認為步行更為安全，成為全國第一個街道醫生計劃成功案例。這樣的案例是透過民眾自主的先去表達改善的意願，再透過地方政府還有當地民眾的協作，然後共同討論出一個合理的改善方案，那最後我們來執行。那安居街這個案例呢，其實是在一個很困難的環境底下，因為它路寬只有11公尺，原本是沒有人行道的。那透過很感謝台北市政府跟里長共同的努力，我們最後做出兩邊的人行道，而且還具有部分的停車格。對，那這個是我們推動這個計劃的第一個成果。那我們非常期待說，透過這樣子成功的經驗，能夠全國繼續去複製。讓民眾都能夠參與到街道的改善這個工作裡面來。台北市交通局方面表示，下一個階段要改善的是同為民眾票選出來的指南路。交通局長謝明宏坦言，這條路難度也很高。交工處方面則補充，指南路今年主要是執行規劃案，何時動工將取決於和地方溝通順利與否。記者張啟騰台北報道。感謝收看5月20號的中嘉台南電新聞，我是郭文杰，咱再會。